好几趟。裤上手匠现在什么价格？开裤的不，咱们具体反正价格不是很高，2块多，2.0到2.8左右啊，好像好货也就是能到2.8左右吧。有开裤的啊，但是还是我看着也没有多少什么的，没有多少成交的。但是下边老百姓来说啊，看见那个装箱的都还是希望，还是能看到点希望啊，能增加点信心。毕竟你下去就咱们这个市场上这几车，那就没有收货的了。今年开库的收到他那有了是吗？今天收到也这到那个最好的了，这就是吧？到库价那个价，哎呀，那还看来越来越好啊！看来越来越好，收不到那这还是得价格找，便宜了又没卖的啊！你还想收的话，就得破价。大风啊，要求的质量应该是比这个市场上要严一些啊。那个都得写记名定性的是吧？写上你的名字，出了事还是得自己负责，对吧？这边那在市场上呢，咱们还没有啊，花的老天，在市场上你稍微里面带一点或者不好的，稍微有点那个什么的，可能卖了啊，10天半个月的就卖下去了，也就没事了。还不知道啊，不知道，今年不一定收，这个不好收，价格也什么也不一定能收啊，还走一步算一步哈。就发的那些实验药，哪发的那些是什么意思啊，老铁？就发的那些破浆实验药啊，这个发的是什么意思啊？又来你老铁了。今天还行啊，今天就今天上了12车货啊，上了12车货，很美啊，很美。还是在2.0到3.23之间。不用研究了啊，是啊，不用研究，只能验不出啊。这个是有苦空大地老铁是有过经历啊，是吧？也不是说就是这样拍的，是吧？就是验过，没验出啊，正东不行，正东确定不行。正东什么价？2块来左右，2.0左右，2.12的。能打就算上筛下来的成本都不比3块，算上筛下来的成本都不比那边便宜啊。自己算去吧，你你不能自己算去吧？给这个东西真不好算啊，真不好算，还必须倒箱是吧？收干净的那个收点干净的啊，其实一样了。你要收的干净了，也就比是吧？把那个碎的稍微挑一挑，那是不是也就
好货了，那就是。那这个为什么要交货嘞？交货卖的交出去，现在是多少？是不知道现在看的是哪一个合约是吧？俺们也不知道这个现在验的货是准备交哪一个的。你这么就是，他还交不交验不验第二遍？如果是04，你现在验了，那后边这个什么，后边这3个月这4个月啊，后边这4个月的时间，如果再有什么，他是不是验2次啊？这边验的时候严一点，哎，就是卡标准，哎，你这个标准到了，今天绝对不开播，为什么？忙着干什么嘞？是不是到了快要交的时候再验一次，再看看抽就想看看烂的怎么样？你是不是那样？咱们没经历过，具体怎么操作的咱们也不知道。喊着这个时候我交过的通通都是吹的，因为没算上，你给算算嘛，教教他们。这个我都不明白，这个时候能交吗？啊，你说啊，这个时候多交个的啊，你说这个时候收交个货的是吧？5000多，得5000多吧，没算上。他们没算，你不是算了吗？要不在直播间算算就是，咱们算算。我给你省，我把计算器拿过来啊，给你省着，你说我给算了。是没算上，不是没算上啊，明白？是没算上，不是没算上。这个中国文字博大精深，就是这么回事啊。这让你表现的淋漓尽致啊，是没算上，不是没算上。对，是没上算，不是。